关礼杰大女关风卿早前贴出疑似婚照，不过佢其后就宣告回复单身，但今日佢就被爆出疑似新恋情，见佢同朋友一齐去睇七人榄球赛，但就全程同一位男子表现亲昵。原来呢位男子大有来头，佢叫徐浩晴，系模特儿兼港队前成员，更系香港榄球队阵中罕有嘅华将。佢曾经同陈奕迅拍广告，社交平台有30,000+粉丝。佢过往不时同指挥家叶咏诗女女罗乐嘉高调放。虽然徐浩晴社交平台上未有铲去甜蜜合照，但上一次合体已经是差不多2年前，现在就传出他疑似同关风卿交往的消息。